林依人在的时候，以为来日方长什么都有机会。其实人生是减法，见一面少一面。林儿，别人怎么看你和你毫无关系。你要怎么活也和别人毫无关系。林三，面子到底多少钱一斤，我们为什么要在乎别人的看法。林四，有一天你会明白，善良与聪明更难。聪明是一种天赋，而善良是一种选择。林五，不要在心情糟烂差的时候用决绝的话伤害爱你的人。林六，有时候没有下一次，没有机会重来，没有暂停继续。有时候错过了现在，就永远永远的没机会了。零七，用心甘情愿的态度去过随遇而安的生活。零八，有时候我们明明原谅了那个人，却无法真正快乐起来，那是因为你忘了原谅自己。零九，那些不需要解释的事情，从你张嘴那一刻起，你已经输了，是不要的东西，再好也是垃圾。十一，真正的牛逼不是你认识多少人，而是你患难的时候还有多少人认识你。十二，跟自己说声对不起，这些年一直没学会爱自己。十三，人人都觉得永远很远，其实他可能短的你都看不见。珍惜你认为值得珍惜的，别让生命留下遗憾。十四，一个人有生就有死，但只要你活着，就要以最好的方式活下去。可以没有荣华，没有富贵，但不能没有快乐。睁开眼睛，我还活着，挺好挺好。闭上眼睛，还能睡着，挺好挺好。粗茶淡饭能够吃饱，挺好挺好。摸摸衣兜，钱还够花，挺好挺好。忙也一天，闲也一天，平安就好。苦也一天，笑也一天，快乐就好。富也一天，穷也一天，知足就好。爱也一天，恨也一天，过去就好。想开看开，快乐就好。此文献给我圈里所有的人，有你们真好真好。更多精彩美文敬请关注水圈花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